现在很多人最关心的就是轻度台风杨柳台风到底会不会侵袭台湾呢？而且有可能在今天晚上就会增强为中度台风。目前从各国的预测路径来看，它是有可能会侵袭台湾的，因为之前是往北修它的路径，但现在可以看到各国是预测它是往南修了。那依照来看，预估在下周3还有下周4是最接近台湾的时间。而目前气象署表示，最快周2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那是否会登陆台湾？今天和明天是关键。那如果登陆台湾的话，现在侵袭的几率也提高。像是可以看到，如果杨柳台风是直接往台湾这边冲过来的话，会波及到的话，最严重的就是北部地区，包括基隆、台北还有东北角，现在侵袭率是增加到62%。当然，雨势也会扩散至南部。不过，因为目前之前的台风灾情还没有整理完，也让许多民众是相当担心。轻度台风杨柳再度南修，最新路径预测，中心登陆机会大幅增加，不排除在宜兰或花莲地区登陆。根据气象署最新资料，宜兰县暴风侵袭几率高达62%，台北、新北与桃园约为59%，花莲与基隆也超过50%。气象粉专分析，由于杨柳台风路径略为偏南的关系，闪过琉球东南方强风切以及干燥的恶劣环境，期间将短暂进入条件尚可的区域，因此有机会在今晚增强为中度台风。气象署预估周3、周4将是最接近台湾的时间点，最快周2可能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至于是否进一步发布陆上警报，仍需视台风移动路径而定。同时，气象署也发布陆上强风特报，受到西南风偏强影响，从今晨到周1晚间，兰屿、连江地区可能出现平均6级以上风速或8级以上强阵风，提醒民众提高警觉。气象署指出，周3、周4的天气变化将受到台风及其外围环流影响，北部、东北部与东部地区将出现短暂阵雨或雷雨，其他地区也有降雨机会，午后雷阵雨几率高。气象署也呼吁，未来2、3天台风动向仍有变数，民众应密切留意最新预报，提前做好防台准备，特别是沿海与山区居民，更应强化防灾措施。赶快来关心现在台湾的最新的预测路径了，包含我们现在看到它持续是往西的方向移动，而在礼拜1到礼拜2的这段时间，它会来到琉球群岛的海面上。而在礼拜2过后，它的路径呢会稍微偏北走，然后再接近台湾。预计是在周3、周4的这2天是最接近台湾的时候了。而气象署也说，不排除在礼拜2这一天可能会发布海上警报，所以要提醒大家可以提前做好防台准备了。而看到礼拜1到礼拜2在那个移动过程当中呢，其实强度会在增强，但是在礼拜2到接近台湾的这段期间呢，看到的是它的强度又会再减弱一些，所以后续的观察就是很重要了，会再做密切的关注。那我们来看到的是这一次的台风还有它外围环流的影响，降雨可能就会落在礼拜3到礼拜4。而接下来我们就带你来看到明天周2到周日到周2的这段时间，最主要是午后雷阵雨的范围会再增加，包含西半部的山区还有近山区都要小心会有短延时的强降雨发生。另外是在清晨上午嘉义以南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，而礼拜3到礼拜4这段时间就会受到台风本身或者是外围环流的影响了。而礼拜3看到是全台几乎都会下雨，尤其是北部还有宜兰花莲降雨是最明显的。那看到礼拜4这一天是南部地区还有东半部会有比较明显的雨势。那接下来要提醒大家是未来还是天气非常炎热哦，所以我们要提醒大家，明天看到的是北部36度，中南部35度，东半部34度，离岛33度的高温。同步要提醒大家，明天的紫外线都还是过量的等级，外出一定要记得做好防晒，要记得多喝水。还有一些叮咛要提醒大家了，提供给您，包含看到的是最近都要留意的是午后降雨的天气形态，所以外出还是要记得带一把伞。而礼拜3、礼拜4这2天呢，是台风最接近台湾的时候，而未来的降雨就会随着它后续的路径会有再度变动，接下来都会为您随时掌握台风的最新动态。以上最新的天气资讯，时间还给主播。现在杨柳台风的路径还有待确认，不过很多人都希望它真的不要来，就是因为之前台风酿成严重灾情还没有整理完毕。像是苗栗的火焰山，曾经被票选为台湾100大必访步道，也吸引不少山友前往。不过在7月台风加上连续豪大雨的影响，登山步道1.5和1.8以及2.1公里处都出现了大面积的崩塌，登山路径也消失。经过志工在边坡加装了警戒绳，但因为有持续崩塌的状况，还提醒山友们一定要特别留意。这边都有裂开，
这边进行如果带台风来或是好大雨，这边应该都会崩掉。跟着山友走上通往火焰山的登山路径，来到1.5公里处，原本上山的2条路，靠近山壁边的这条路已经崩塌消失。这边有一条路可以往上的，这边已经近期下好大，已经往内你们看这边就一直往内，已经好大，一直刷。这边往里面这边是往内的，这边是往外的，本来有2条，然后外围这条全部断掉，这样山友都走里面这一条。不止1.5公里处外侧的小径不见，就连之前游客冒险跨越安全绳抢拍大峡谷完美照的1.8公里处，山壁也被掏空。尽管安全绳已经往内缩，但看起来还是岌岌可危。你看这棵树这边其实你看这个上面这个其实都镂空了，然后到时候这个树如果倒的话，应该它的这个还会往里面切，然后这一部分应该都会断掉。苗栗火焰山火红的山峰有着壮观的峡谷地形，是知名的登山景点，也吸引不少游客前往拍照。但地质不稳定，大雨后经常崩塌。7月丹纳斯台风和7月底的连续豪大雨，造成登山步道1.5、1.8和2.1公里处边坡大规模崩塌，边缘根基裸露。2.1K 观景平台崩到只剩1个人可以通行，下方有大量土石堆积。从空拍镜头来看，山壁被掏空滑落，变成垂直的悬崖峭壁，土质也被冲刷出现红土颜色，山友走得小心翼翼。火焰山它有2条路，我都走后面，我都不敢走前面。下过雨这段时间是第一次走前面下来，但是我刚刚看，其实我还是有点害怕。大自然的力量，也没办法控制。因为登山步道缩减，协会志工已经前往加强安全警戒绳设置，但台风季节还没过，还有持续崩塌的危机，只能提醒山友千万不要冒险越界，否则恐怕会发生坠谷意外。东森新闻高志宏、沈俊磊、吴俊祥、陈惠美在苗栗采访报道。午后台南飙出36.9度高温，把握星期六、星期天好天气。因为海面上的杨柳台风来不来变数多，过去2天预报大幅修正，预测路径修改了500公里。大致上会来到琉球群岛南方的海面上，然后接下来它移动的路线呢，可能会略有一点点北的方向，偏北一点点哦，在靠近台湾东北方的近海。那预计在礼拜3、礼拜4的时候是最接近台湾的。第11号台风杨柳朝西北方向前进中，影响杨柳台风就看高压强或弱。如果太平洋高压势力没这么强，杨柳会走路径1，但未经过一个垂直风切较大的海域，杨柳有机会夭折，快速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，发布海上台风警报几率相对也会减低。要是太平洋高压势力比较强，直接影响台湾陆地机会就会增加。最后会走哪条路径？星期1是关键日。整体台风的强度以及它外围环流的影响，还是可能会为台湾带来不少的雨势，像是在礼拜3的时候，北台湾、宜兰、花莲降雨会比较明显。周3这一天，其他地区也有可能会出现降雨的情况。各国对预测路径态度分歧，日本气象厅研判北部海面通过，运气好那就是会闪过去。美军则认为有机会从北台湾擦边，暴风圈还是会触入。暴风侵袭几率，基隆最高45%，双北39到41%，宜兰也有40%，桃园到38%。不管怎么走，下星期3到星期42天最接近台湾，影响最为明显。但各地天气情况还是要看杨柳台风的强度路径是否直接侵台，还有变数，需要密切观察。东森新闻张晨、李汉静在台北采访报道。